有动作啊，黑漂亮，漂亮。老规矩啊，我们的饵料还是岸边的高叶草，掐几根叶子。OK， 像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我靠，河对面好几条草鱼在拽草，赶紧跑过去。有动作啊！等黑漂不要激进，漂亮。Nice， 漂亮漂亮，这条可以，哇，差不多有3斤多吧。